总共有黑、灰、绿、粉，你看你自己喜欢什么颜色，完蛋了。毛一样可以拆，再来有没有看到它这一次是呈现这种版型，散状，然后蓬蓬袖，我们冬天都会穿针织或是大蓬袖的，很难穿外套，手举不起来，所以妞妞特别喜欢选这一种，手袖比较宽，大家在穿的时候就会很方便，然后不会因为你今天想穿这件外套而不能穿出门哦。这边有一个按钮，然后你看你要缩到什么程度，缩完之后这些长的绳子要干嘛呢？自己打一个小可爱的蝴蝶结在旁边就可以了，然后呢都可以把外套拉起来，里面有极大的空间，我可以再放两只手臂，看得到了吗？也是铺棉的，这次这个淡粉就是给人家甜甜淡淡恋爱的感觉，而且它粉它很淡，它很淡，粉搭配有点黑黑的毛，双色的感觉，后面缩腰更瘦啦，而且它呢真的很好加针织衫在里面哦，这个颜色超多，这件我非常大推，因为我个人很喜欢，我也有买一件。来，灰色的毛，我跟你讲，这次的灰色很有质感，居然是灰色加黑色的毛，看起来就超级高贵的，很保暖欸，因为它也是毛呢。肉肉的朋友不用再担心我们家的衣服太小了，因为这件包准你们 S 到 L 号绝对可以穿，而且还可以再加衣服，不会让大家着凉。再提醒一次哦，这种扣子回家要穿之前自己再多缝个两针好吗？因为我们真的没有办法每一颗都这么紧，对，所以希望大家多包涵，因为真的妞妞很喜欢出这种外套给大家，但是请大家有时候帮妞妞个忙，动点手工艺好吗？假的装饰口袋，好，非常非常的保暖哦，然后手袖也是缩腰，但是这个缩腰啊会显得大家很显瘦，腿很长，而且缩腰的东西可以穿在那个洋装也会非常好看。绿色的外套是今年第一款绿又加绿毛，所以看大家自己的喜欢程度咯。绿色在外面比较少见，所以如果你再找一些比较特别的外套，我觉得可以参考看看绿色的。你看你自己喜欢穿那种直板的还是缩腰的，大家可以自己去做调整哦。大家最喜欢的啦，最瘦的黑色，黑色超有质感，黑色也是配灰灰的毛，灰黑色的毛，这四款呢，你看我这一款就没有缩腰，它就是可以像比较军装式宽版的感觉，那刚刚把腰缩起来的话就是比较有腰身，比较显瘦的感觉，穿这样的话我建议大家可以搭长靴或是军靴，穿起来比较帅气一点点，这款没有口袋，然后帽子一样都很澎湃的。